第十四章，属狗的。韩谦你快回来，我好饿啊。在韩谦准备加班到时候，温暖的电话打过来了。忘了家里还有一张嘴等着吃饭呢。三年养成的习惯让韩谦选择放弃工作回家，有些事情回家也可以继续做，轻声告诉苏亮明天一起。挤上公交车踏上回家的路，路上想着昨天做的菜应该还剩下一些，热一热晚上可以再对付一份，随后这个想法就被质疑了，温暖会同意。哎，都离婚了，我为什么要在乎他的想法？一路上内心都在做决斗，最后决定不买菜直接回家。打开房门的时候，看温暖窝在沙发上吃着薯片，韩谦脑门出现了黑线，这是快要饿死的样子。温暖也看到了韩谦，连忙收起了薯片，跪坐在沙发上大喊饿了，并且威胁韩谦要给钱婆婆打电话，韩谦虐待他。韩谦深吸了一口气，第一天上班比较忙，还没习惯，你还是别给我妈打电话，前几天她还在问今年过年要不要回去呢，这要是知道咱们俩离婚了，你应该没事，但我可能会死。哎呀，离过年还有几个月呢，你别啰嗦了，我要饿死了。菜我买了，在厨房呢，快点去，你不去我就告诉妈是你提出离婚的。温暖没有改口叫阿姨，韩谦也没放在心上，走进厨房开始准备晚饭，看着扔在橱柜上的菜，韩谦有些迷茫，不由得咧嘴笑了笑，差不多都是他爱吃的，也不知道是温暖错打正着还是有意的。忙碌做饭的韩谦突然想起了燕青青交给他的工作，不由得开始问道，温暖，听说新老区交界处飞机场边上有快的要改建，你们畅想招标了吗？不是招标，是在市里几个企业里面选一个冤大头去做，这块地怎么做都会赔钱，董事会那边托了关系，畅想只是凑一个热闹，怎么？你的新公司也在招标里？温暖不知什么时候出现在了厨房的门口，靠着门框歪头的看着韩谦做饭，突然开口吓了韩谦一跳，转过身皱眉道，你跑这儿来干嘛？记得穿着鞋子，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在招标里面，只是听同事们聊这件事情就好奇的问问，肯定会赔钱。宫保鸡丁可以放胡萝卜？随便，我又不吃。飞机场是训练新手飞行员的，不可能挪走的，就是装饰成对面那个老小区，飞机有时候会晚上训练，居民和飞机场那边闹得很不愉快，咱们的衙门口也没办法，动迁呗。但他们也不想亏损，所以就找一个冤大头呗。韩谦放下菜刀，转过身皱眉道，这回事啊，现在的房子隔音还算不错的，但现在的人都追求电梯，不能高于现在的楼高，这个位置又不适合洋房，早晨会堵车，接孩子比较麻烦，对面是装饰城和小商品城，客运站再走不远就是大润发和财富街，似乎是做什么都会亏损啊，拆迁款谁负责？你先炒菜，我饿了。温暖握着拳头威胁韩谦，后者连忙转身准备晚饭，这时温暖继续道，拆迁款是衙门口负责，这块地要花钱买，说是竞拍，但应该在拍卖前会有人接到指令给谁，走个形式而已，这么多年衙门口一直给我们这几家集团行方便，谁也不好拒绝，这个地方做不了小区，商场也不行，楼层少了显得比较小，告了机场会不同意，一个烂摊子，我倒是希望荣耀接了，到时候他们就没心思和畅想竞争了。认真炒菜的韩谦心里有了一个大概，看样子是燕青青已经知道这个烂摊子会落在荣耀的头上了。两天四十万，如果亏损能亏多少？土地五年不建设就会被收回去，洋口会强迫他们建设，不论做什么，算上地皮和建造的产业，差不多和你欠我的差不多。我说的是亏损，其实最主要的是名声，你就别想这些没用的了。先想想怎么还我钱，想起你和我离婚我就很生气，今晚我要吃四个菜八个碟，有鸡蛋壳你吃不吃？韩谦，你变了，你外面有狗了，你不让着我了。韩谦没搭理温暖，吃饭的时候脚丫子被踩了十几下，韩谦也没当回事，饭后洗碗，温暖气冲冲的上了楼，韩谦就没明白这怎么突然就生气了，也没招惹他呀，想不明白也不想，收拾好了家务，韩谦也回了二楼，继续看着手中的资料，现在还不急着去做策划，他要从这个城市开始切入，不能把目光局限于这一块地。忙着忙着，房门被推开，穿着睡衣的温暖突然扑向韩谦，又打又咬，
直到把韩千琪在身下宣布了胜利后再一脸得意的离开，顺便拿走了韩千的手机，直言的告诉韩千，离婚也是要有冷静期的，我拉黑了林纵横，你也老实点，你要是敢背着我勾搭别的女人，你现在就还我钱。韩千生无可恋的看着温暖戾气的叹气，傻子才会选择一个背负400万的男人呢，另外我连个微信都没有，我能勾搭谁？唯一的一个扣扣你还给我注销了，温暖你过来，咱们俩得谈谈，你这不由分说的把我收拾了一顿，你过来。看着韩千就要起身，温暖连忙用韩千的手机拨通了一个号码，在韩千站起身的时候，温暖开口大喊，妈，韩千要打我。事情闹大了，韩千万万没想到温暖竟然会给老妈打电话，放下了手里的所有工作，对着电话那边的老妈解释，只是和温暖闹着玩的，没有过想要动手的意思。电话被老头抢了多去，不由分说的把韩千大骂了一顿，老头这辈子没多大的出息，但有一点好，从没让老妈做过饭，也没和妈生过气。听说韩千要打媳妇，老头忍不了了。最后韩千哀求温暖作证，事情才解决，老妈下了命令，要他们俩今年回家去过年，老两口不麻麻烦烦的来找他们了，孩子不回家也没个过年的意思。电话挂断了，韩千躺在榻榻米上望着屋顶无力道，该吧该吧，现在要咱们俩回去过年，你要不去，妈刨根问底的打听，要是知道咱们俩离婚了，你的第一根据地也就等于是没有了。温暖盘腿坐在韩千身边，撇嘴鄙夷道，看你那点出息，我过年回去看妈和你有关系？妈对我可比李金鹤对我好多了，去去去，洗澡去，你晚上又不和我一起睡，我洗。温暖你属狗的，撒嘴。温暖和韩千在胡闹的时候，林纵横已经踏上了回国的飞机，他不能再等下去了。